葱姜，还有料酒去腥。这道菜口味要重一点，得多来点葱姜蒜、小米椒、大蒜切小丁，倒清水里，好好洗洗。多倒点油，葱姜蒜爆香，还有花椒、麻椒、八角来个三四个，再放入小米椒、干辣椒给它提辣，把辣香、麻香都给它炒出来，再放入豆瓣酱、辣椒油，一块火锅底料，烹入白酒，倒入调料，调香味儿，放点盐、鸡粉，稍微来点老抽、白糖提鲜，啤酒加满，烧二十分钟。好辣呀！又麻又辣，这个口水瞬间又流出来了。这种田螺一般生长在这个泥土里，有一定土腥味儿。就得重麻重辣才好吃。个儿大就是好，肉比平常吃的这个田螺还要大。对，别看这个黑不拉几的，绝对是一道人间美味。越吃越辣，越辣还越想吃。